上期“15+5”规划的内容中啊，我们提到了属于未来5年的核心产业，明确写进了“15+5”规划中的主要有6个，有量子科技、6G、核聚变、生物制造、具身智能、脑机接口。哎呀，很多粉丝看完都表示，这都是什么黑科技，都听不懂啊，跟老百姓有啥关系吗？好，接下来的时间，咱们就来做个专题系列，让一部分人提前看懂未来10年最有潜力的6大风口。而这第一期呢，我们就从最硬核、最浪漫的核聚变开始。先问大家一个问题啊，如果我们能把太阳搬到地球上，会怎么样啊？哎，这不是科幻片啊，而是全世界的科学家们都想实现的目标。中国宣布，核聚变项目 BEST 装置预计于2027年竣工，于2030年发电。而一旦试验成功，这将有望成为人类历史上首个实现聚变发电的装置。那么这个核聚变到底是什么呢？这么说吧啊，我们身边的一切，从空气、水到身体，都由原子组成，而原子的核心呢叫原子核。那所谓核聚变呢，就是2个氢原子核撞到了一起，融合成了一个更重的原子核，同时释放出巨大能量的过程。听起来好像有点抽象啊，但在宇宙中，包括太阳在内的所有恒星，其实每1秒钟都在发生核聚变。它们亿万年来发光发热的能量来源，就是核聚变的过程。或者你简单理解啊，太阳之所以能发光发热，靠的就是太阳内部的原子核不断碰撞产生的核聚变反应，然后释放出巨大的能量。而我们现在想做的，就是在地球上造出一个人造太阳，让它在一个罐子里进行碰撞发电，这就是核聚变。现在无论是中国、美国还是欧洲，其实都在关注这件事儿。那为什么都要干这件事儿呢？因为一旦拥有了核聚变，它将成为人类的终极能源。我们都知道啊，现代社会一切都离不开电吧？工厂要电，地铁要电，手机要电， AI 算力更要电。而电它从哪儿来呀？那么现在主要靠煤啊、油啊、天然气啊烧出来。这有些呢污染大，有些呢成本高，关键是还不够用啊。而核聚变不一样啊，它用的原料是氘和氚。听起来很陌生啊，但其实氘呢，它就藏在海水里。1吨氘或者氚，它释放出的能量相当于700万吨的原油。这1杯海水里的氘啊，就能供一个人用1辈子的电。所以说呢，相比于市面上所有的发电方式，它的优点可以用4方面概括。第一，燃料无限。地球海水中氘的总储量约45万亿吨，基本上算是取之不尽了。第二，绝对清洁。它不产生放射性废料，因为最终的产物呢只是铁。第三，能量密度高，一点点的燃料就能释放出惊人的能量。第四呢，安全可靠，基本上是不存在爆炸风险的，一旦失控还可以自动熄火。你看看，就这些特性是不是很厉害啊？所以这么说吧，一旦哪一个国家率先实现了核聚变，基本也就掌握了未来的能源霸权。届时，大量用于发电的石油、天然气、煤炭和工业燃料都将被取代。而且在攻关核聚变的过程中啊，它还会诞生大量的衍生技术，并反过来推动其他产业的升级，比如材料、医疗、航天领域都会大有可为。那么，当下全球的产业格局发展到啥阶段了呢？说实话，大多数呢都还在烧钱阶段，技术的成熟度和资金的持续性其实都在存疑。比如这个美国吧，口号喊得很响啊，说已经有几10家私营公司都说了，几年内就可以实现核聚变的商业化，之后呢，马上开始上市融资。欧洲的核聚变项目规模最大，却进度最慢，因为工程复杂、审批繁琐，已经多次延期了。而目前中国的实际进度其实是最快的。今年10月1号，核聚变的关键部件杜瓦底座在安徽合肥正式安装完成，这相当于人造太阳的地基一建。这标志着中国核聚变主机安装程序正式启动，整个产业链也将全面进入新一轮的招标与建设阶段。而根据现有计划呢，我们的路径是2027年实现聚变发电演示，2035年建成工程实验堆，2050年前后实现商用发电。那么按计划，在2030年的时候，中国就有望点亮第1颗人造太阳了。想象一下啊，未来我们的电价可能会便宜到离谱，人类也将彻底摆脱能源的枷锁。
这核聚变的到来，它不单单只是技术的突破，它很有可能就是打开人类文明新旅程的金钥匙啊！散会。